5分钟出好菜，吴北辰才华虏获人心，让人心也想分一杯羹。来做一个麻油白带鱼面线。你为什么不切断啊？等一下，筷子一夹，整个就剥开。我们这边的师傅在做过油炸的这个动作，常常会让人家觉得说，哎呦，好干柴，怎么吃啊？错，可是不会哎，真不会。那个酒跟麻油超香。是哦，你怎么这么厉害？你结婚了吗？结婚。詹姆士5星级的孜然羊排料理功夫，让彭华干大大赞赏。小高羊排，孜然羊排。那炒的时候，油脂的部分先炒下。我们不懂的人嘛，我们就看说 ，James 这样烤的可能速度不够哦，他马上那个火枪就拿出来了。詹姆斯，赶快盛盘快！因为黄刚开始在垫一些不必要的话。对。而且我们这边没有隔间，我逃不到别的房间。不如这样好了，我们来录一个，我的小孩会买菜，快点去。1、2、3，切！1、2、3。有默契，你到底是谁？你这边来，这边来，你进来跟着我们夫妻俩就对了，相信。洛杉矶一处的公园里边雇佣了100多只山羊，竟然是要让山羊。那我要听你的，难得给你一次机会听你的。来这个节目，我突然间地位提升了不少。1、2、3、4，不要太哎呦，哎呀，真有默契啊！我跟你讲，你这人我到底是都会传来呀？你跟着我们夫妻俩，你可以 OK，你 OK。你现在正在收看的是《型男大主厨》，看谁最幸福。大主厨今天呢，特别邀请到2组名嘴夫妇。对啊，看看他们呢，在外面的这个呼风唤雨之后，回到家里面是不是乖的跟猫一样？对，我也很好奇，他们那么爱讲道理，到家里的时候也是那么爱跟老婆讲道理。不是一定的。欢迎刘君耀、彭华干带着2位老婆来喽！交出来了，挤出来了，来干嘛？欢迎4位。开玩笑，哎呦我的妈！哇，辣妹耶！我的天哪！好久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安静。好，你看老婆跟老婆站在一起呢，好不好？你站很快的，是不是？你就知道他比较大男人了，看得出来。因为换位置比较好打他，我叫打他不容易。哎呦，好感人的画面！老婆这是第一次上节目吗？对，是吗？是第一次上这个节目。先吃好料，哎哇，谢谢。第一阶段马上呢，先是5分钟出好菜这个单元啊，很多人到这边才知道原来它是真的。他待会马上发生在各位面前。5分钟出好菜，欢迎吴秉辰师傅。5分钟做什么呢？来做一个麻油白带鱼面线。准备5分钟，计时开始。来，开始的部分面线。面线大部分的面线都很多都不耐煮啊，大概煮多久最好？对，我好爱吃哎。其实你看面线，它烹起来2倍的时候，它那个烹成2倍就是要起来的时候。熟成度是最刚好的。白带鱼直接用断，然后白带鱼有没有鳞片？吉娃娃啊，没有，有，白带鱼有鳞片。银色那个不要生气。白带鱼的鳞片在哪里？啊，那个。告诉他们下一条，它的莹莹的地方就是它的鳞片，你为什么不切断啊？这样吃的话，等一下筷子一夹，整个就剥开。哦，白带鱼真讨喜哦。好，一下2倍大，它叫2倍大了，我怎么看出来的？我好爱面线，从小吃面线长大。是。哦，而且我们这一代的大概5年级的人都吃面线，而且以前啊，妈妈弄面线是简单的，再拍一点蒜，对，蒜末，对，很简单的弄，对不对？一和就觉得哇香了。拨一点米酒进来，1汤匙的米酒，对，1大汤匙的麻油，是，就先拌它。哎呀，这是汤面线吗？汤面线。现在用香油先热锅，对，准备还有3分钟。爆香姜丝，这个姜丝大概2大汤匙，有，加点麻油1块，对，先把香味爆出来。这里面的姜丝只要爆香了以后，麻油一起爆香了以后，只要把蛤蜊放出来，加个热水下去，是吧？用高汤，这样。哇，
得师傅在做过油炸的这个动作，常常会让人家觉得说，哎呦，好干柴，怎么吃啊？吃起来跟油条一样。错，可是不会哎，真不会。现在呢，他把他的不必要的这个，把它的熟度一熟之后，哎呦，倒数1分钟，它就会。不知不觉，所以那个鱼放上去的时机是在蛤蜊要开的时候，是吧？对，香。米酒，米酒这么多，对，米酒1小碗，烧一定要有。交，麻油，火大一点，麻油这一大汤匙。对。哎，我没有吃过这样的面线，我觉得好精彩。对啊，从来没看过这种做法，吴师傅，我们这个开眼界了。哇，这蒜末吗？蒜苗花，哇，蒜苗花漂亮，枸杞子，哎呀，哦吼，压力很大的，漂亮。好饿哦！你像晃动哦，整个这个现场倒数10秒，加油！哇，好感人哦，太厉害了！砂锅在太美味了。好 ，OK， 完成了。加油！哎呀，太正点了。来，这个答对才能吃。对，请注定。来，澎湖水族馆展示18尾白带鱼，但不到1个月却只剩下5尾，原因竟然是 A 受惊吓互咬致死 ，B 受惊吓分串累死。准备派代表猜拳，你派谁？老公猜还是大嫂猜？成败自负，你。老刘。派谁？你对不对？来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布，结束布。哎呦，要坚持啊，要坚持。一定会答错的啦。哦，真的吗？你看我拉 Ken 对不对？有那个 tempo 对不对？我差点就错，你错，连着欠球。哎我的天！来，你说。大嫂觉得？我会觉得是累死，累死？为什么？因为鱼它很少互相攻击，而且哪怕攻击它也不会就死掉。但是类呢，它奔窜了，你看很多那个水面上会飘出，哎，鱼会浮上来，它会受惊吓。为什么地震的时候呢？水库会飘到很多鱼上来，渔民都不用捞，都不用钓，直接捞就好了。哎呦，所以说那个鱼呢，它是受到惊吓，啪，然后呢翻白肚，所以应该是累死。听他的，听你的。奔窜累死。如果不是的话，答案是 B。我本来想说我有东西吃了，结果没有东西吃了。厉害，我厉害，来，请说明。澎湖水族馆日前展出开放18尾白带鱼，没想到白带鱼从饲养缸移到展示缸后，反应极为敏感，稍有强光就让白带鱼群惊吓，奔窜不休，纷纷告毙。不到1个月呢的时间，只剩下5尾。大哥大嫂，哎呀，天哪！精神都来了。那个酒的麻油是哦，你怎么这么厉害？可以问一下电话号码吗？酒的麻油是哦，你怎么这么厉害？可以问一下电话号码吗？你这么快就叛变了？我想把你结婚了吗？啊，结婚。他要介绍给朋友，我们很多的朋友。告诉我，你到底想吃什么？好好吃哦。鱼的膻味真的有进到汤水里面吗？有。面线真的有吸到这些味道来？有，但是当然时间再久一点会有它那更多的个酒的味道还都不应该有。酒，其实汤主要的酒的香气，汤主要的味道是麻油跟酒香，香爆了。不是装第2碗了，他们已经开很久了。哦，真的，我刚刚就有告诉你在家里。麦哥讲啊，没有回事。他慢慢的享受他的第2碗，那我们掌声还是要给他的。谢谢，这个是好吃。一开始的帅气开场，我相信呢，今天的节目绝对美不胜收，好不好？哇，好棒！那两边的大哥大嫂，待会好好来感受接下来的5星级的内容。今天特别为各位准备了小羔羊排，来5星级料理，现在开始。小羔羊排通常指的是呢不到6个月大的小羔羊啊。这小羔羊呢，基本上肉质非常的鲜嫩多汁啊，完了营养价值非常高啊。如果呢羊的附近呢，如果它有鸭的话呢，黑色区。
message。我讲到什么就要学什么。好，它营养价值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是的，它有丰富的蛋白质、铁、钙，然后比其他肉类还好吸收，而且让人吃了是没有负担的。谢谢。哎呦，我看到一堆中药啊。真的呢。好，菜名叫什么？衣食同源养生牛小排。衣食同源。对，我今天是以药膳的方法来处理这个。不是只有衣食父母，还有衣食同源。医疗的医。医疗的医，就是说它当成药膳的角度来食用的话也 OK，当成吃饱的话更 OK。所以两者其实它是同性养生的啦。养生的好对。好，怎么做？好，那我现在首先呢，我把这个韭菜花的头先切下来。可爆香。爆香，没错。那个陈星的拿手菜是什么？我呀，太多了。你讲一道就好。好，花雕鸡。哇，很厉害耶！而且吃过的都说好吃。花雕鸡不容易耶，真的好吃。哎呦，用一点点的香油稍微炒一下。好的。炒完了以后，我把它放到这一个没有炒的这个韭菜尾巴上面来。哎呦，那这边呢，用3/10的盐。3/10，这好难算哦。1000克3克不会啦，然后就在这边撞一撞，让它软化。哎呦，软化以后，等一下把它打成韭花酱。这样有盐的效果。有，但是不要太咸。那么大概2分钟的时间。那我另外等一下真正咸度的来源，我会用豆腐乳。用豆腐乳啊。那现在呢，这边简单的跟主持人还有观众朋友介绍一下，就是我们非常粗浅的川穹，当归，人参须，那这个事先呢已经有加了酒，电锅里头先蒸了2个小时，把它整个的组织呢先给摧毁了以后，等一下除了能够享受药汤侵入到小羔羊排里面以外，我把它味道取出来以后，这些下油锅去炸，变成人参酥。那么这个筋皮呢，我们就会拿掉，把它拿干净，因为这个地方呢，脚感没那么好。这是它的筋跟脂肪，对不对？对，结缔组织都在这里了。那真怪了。陈星最喜欢吃这一块，很怪。他最喜欢吃这一块，很难咬的。可是我牙齿超好的，我觉得那嚼劲让我有一种兴奋的感觉。现在呢，就在这个肉当中呢，我用个小尖刀把它戳洞啊。戳洞是好入味的吗？让它的药香味能够渗透进来。小个擦康起来，擦康起来，擦康起来了后呢，我现在准备一张这一个锡箔纸啊。我今天的调味很简单，很纯粹耶。很简单。肉的这一边呢，我已经用那个小尖刀戳洞了，这个筋皮的油呢拿掉。那拿掉以后，我把它放在底下，把它垫一下。这个是刚刚蒸透的这个参须了，我盖在上面。那我这边呢，上来以后，这个是出来的参汤，这个是没有味道的。刚才泡的是不是？对，蒸了2个小时的内容。对，等一下会拿一点给各位试喝啊。那怎么好意思？好，安内的喝啊吼。你有泡的酒吗？有。整个眼睛都开了，眼睛都亮了。等一下呢，再回过来的时候给你们试喝啊。那现在呢，就这样就可以了。哇，那我们再回来好不好？好的。来，这是好。詹姆斯今天带来的小羔羊排，什么菜？孜然羊排。孜然羊排，对，很新疆，非常新疆的感觉。新疆可是做法是把日式的做法跟中式的做法，然后再配一些西式的做法进来。日式，对，哪一个元素是日式的？酱汁。我喜欢这种做法，为什么你知道？因为你肉没有放盐去腌的话，我跟你讲，没有什么味道。对，因为肉比较厚。都没注意到是不是？好，可以，有。那既然这样，麻烦你了，谢谢。我说那个袋鼠他为什么不来？真的不知道，我是不知道为什么。轻一点，平常对你蛮敬仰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就不做事哦。每次在杵那儿跟着领残障手册一样。不是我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根本没下过刨厨啊，真的是没下过。朱子院刨厨？对啊，我不是院。爸妈是不让他到厨房的啦。不是院刨厨，是我看不懂，对不对？看不懂。他不做菜就算，那你会做家事吗？不会，我什么时候不会？地我也扫过啊，对不对？扫那个还不如不要扫啊，越帮越忙。
真的，说出真心话，出去还是好朋友，好不好？好，出去还是好朋友。他没有在做效果，他刚超真心的，我是边导边念。其实不是啊，那个言归正传了，对。我们这边放橄榄油进来哈，是。但这个橄榄是蒜味的哦，可以稍微闻一下，其实蛮香的。啊，我喜欢。这个味道好吃好吃。是。今晚各位阿总啊，有这个是蒜头，我已经烤了大概40分钟了。整颗下去有烤过。对，哎，大总谢谢。可以了哦，整颗哦，不去皮，这样直接烤3分钟到40分钟出来。哦，就挤出来了。所以我在想说，它可能就剥比较好，对，比较好弄出来。好，那我们待会再回来。好，然后这边有一碗清水的量是跟那些韭菜花是等重的，而且是温的嘛。还温的没关系哦，下去了以后呢，这边麻烦来就要来人家。来，沙地导入哈，沙地哦，袂使加也袂使减吼。嘿，啊，这都有影，这正经有影啊。你若想这做咸多多啊，吼，一汤匙的米酒。一般调理吗？对。一般。哎，滴哩啪，我定。就让它打碎一点吗？对虾，麻烦。好，这会儿来用这个哈。你开始。韭菜跟腐乳超搭的。我们这里5星级料理只有你来过，俊耀哥没来过吧？俊耀哥，我来过。有来过了。他有来过一次。有，但是跟张友化。哦，对。哦，对，信誓旦旦的知道大自然的一切的那个人。没错，什么都可以讲出一番道理。有，最后是错的。哎，有话不要怪我啊。其实我觉得干哥在走他的路啊。是，我没有，那条路是不归路。好，等你们试吃，我再教您啊。题目是：如果一只山羊移居到另一个羊群当中，它会为了适应新的环境，竟然会 A 察言观色，最后再吃草 ；B 叫声的口音呢会跟着改变。换你。好，我们2个。啊，老公等着吃。知道你来过，你晓得的。企图心。加油！预备，剪刀石头布。察言观色这个根本没有关系，而是跟他的口音会跟着这个族群而改变。我也这样。你要说的怎么样？我本来就猜 B 啊，我也这样认为。哎呦，我要祷告阿基师说 A。B 开始。我也这样。你要说的怎么样？我本来就猜 B 啊，我也这样认为。哎呦，我要祷告阿基师说 A。B 开始。好，恭喜答对了。科学家发现，山羊的叫声呢，它会依据地域而出现些微差异的叫声。是，若将某只山羊带至另一个羊群当中呢，它会渐渐的适应，然后再转换成为新群体里面的口音。正确答案是 B。米汤啊，可是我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米汤啊。你看谁炸的嘛？这叫做腐乳韭菜花酱，有加了米酒，酒香是有的，腐乳的讲话咸味也有，没那梅香味。好，梅香味。不好意思，要收奖了。可以了。3位到对面来，你很 lucky。啊？为什么1到9，你想个数字。 3个数字哦1到9，1到9，你的数字是9。哎呦，这张，这张很有可能会搭配它哦。那就搭配啊。希望是大奖，好不好？吉凯云，好高级系列，高级，什么都高，搅拌棒或者菜瓜布的，高级，酥也是吗？还有酥酥也是高级系列的，对，也是精装小啊，菜瓜布啦，菜瓜布。不会吧？哎，食谱很好。搅拌棒，这个我们这边，不好意思，来2边请回。接下来了，我用150度的一个中高温呢，然后把这一个刚刚静置的这个羊排呢放到里头来，4分钟的时间。好，那我们待会再回来。好，这行走。詹姆斯为什么薯泥还要炒过？多个香气出来。看起来好好吃。我们是煎过的薯。好，题目是。印度北部山区有一间山羊银行，这间银行办理的业务竟然是 A 存款、放款都是活羊 ，B 种羊精子可以存放。剪刀石头，一定要。
不，你放心，这一题他们一定会答错。孩子，种洋金子也可以存放，对不对？这是在欧洲。那其实现在还没有开始，所以说印度北部这个就是专门说，我借钱给你，我存钱给你，都是羊。确定哦。nice。然后这一答案是 A， 主办馆都是活羊。请说明。好的，印度北部山区一家银行非常特别，3名存款时携带的是山羊，银行放款时也是用的是山羊。山羊银行试图通过山羊贸易的交易来促进当地山羊业的发展，提高当地山民的生活水平。好香哦，那个大蒜感，你知道吗？我天生就很喜欢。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吗？请问为什么那么大一锅只有给他们3个人吃？所以猜拳很重要。试吃而已啊。猜拳多重要？这个在成品也会有，还是吃得到。对，想的是前、中还是后这3个字？想一个字出来啊，一起说。想个字。一起说。好，一起说。重叠的那个。好。没有，1、2、3，前。你什么？中啊。前，好前。所以是前3。1、2、3，双个数字比出来啊，1、2、3 ，A， 1、2、3。有默契。你到底是谁的？你到底是谁的？你不要。文听默契个。B 嘞，就他。超营养地瓜牛奶。吃完马铃薯。锅子的照片。锅两组。锅子的照片。太棒了！你跟着我们夫妻啊，你跟 OK， 你 OK。你这个节目损失大了。你别奇怪了。这到底现在在演哪一出？怎么演成这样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们快放不下了，不好意思，没关系，尽量。来，你告诉你为什么？来，我这边放了大概2/3颗的洋葱哦，那这边是大概6匙的酱油，4匙的味淋，6匙的酱油，4匙的味淋，对，2匙的清酒，2匙的高粱酒。高粱酒。为什么是高粱？对，为什么？你可以，因为羊的味道比较重，所以你很明显，你闻到这个味道是不一样的。有没有？好久。这个高粱好啊，下的。对，然后再来1匙的白兰地，需要怪好。哎呀，好，这个快不行。然后这是芥末，我们就开始奔放，看。然后再来1匙的白兰地，需要怪好。哎呀，这个快不行。然后这是芥末，我们就开始奔放，看。闻就奔放，好想让你喝一瓶看看。哇，James 真的很功夫哈。你对他收集了那么多的模型，飞机模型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愤慨啊，因为这个事情差点要离婚了，真的坚持不下，因为我有洁癖，喜欢热，我没办法打扫，我拿起来它的东西就掉下来，那很细的东西很难扫。他有多少模型飞机？相信吗？这么多。最气那就别理他，自己扫啊。最气的是他每次跟我撕。哦，我觉得芥末好重哦。对，芥末味比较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酱调好说，这个酱带会有一半的部分会拿去跟沙拉拌在一起，跟美乃滋结合。是，那一半的部分，我现在在烤它的时候，我们现在要把酱味道烤进去，要把孜然味道烤进来。OK。那烤的时候，油脂的部分先炒下。好，那我们就带过来。好，你说要烤到5、6分是吧？对。这儿请。香哦，这个炸了以后很酥。我这边呢留大概1匙的量的人参汤给你们喝。这个是水态的，这个是干燥的啊。题目是什么？美国洛杉矶一处的公园里边，最近呢雇佣了100多只山羊来当清洁工，竟然是要让山羊 A 吃落枝，防止野外的火灾 ；B 吃杂草，避免蛇虫滋长。遇上了巧巧，对不对？你完了。剪刀石头布。哎呀，队长，果然你吃力啊！我跟你讲，你心软了。你觉得是什么？我觉得，因为我要听你的，难得给你一次机会听你的。哎呀，干嘛呀？来这个节目，我突然间地位提升了。
当然是 A 吗？吃落汁防止野火。那当然是 A 吗？可它为什么会吃落汁啊？那很难咬哎。所以这100多只嘛，它没办法雇佣1万多只，因为就这100多只训练出来变成吃落汁。他们是训练出来吃落汁吗？那不然怎么解释呢？只能这样解释才会通啊。所以这100多只它训练100多只，他为什么不雇佣1万多只？因为没有办法训练出那么多只。所以因为其他的9000多只都在吃荔枝，对，这只可以吃落汁。这100多只好可怜哦。是不是？这是我的，但是最后呢，总司令来下定夺。所以我要请队长出马。队长，我也觉得。我们已经给你们机会讨论了。当然。我们真的已经摆不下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抽奖了。答案是，恭喜答对了。哎呦，看这样。为什么呢？美国洛杉矶市呢，这有一个圣佩德罗派克峡谷的公园，最近就雇佣了100多只山羊当清洁工。他们每一天的工作呢，就是啃食散落在地上的树枝，以降低发生野外火灾的风险。正确答案是 A。吃的像什么？就是神虚嘛。他刚才已经你们见不得别人。他一直讲说是树枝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生汤像有人参味的牛蒡。就是口感有点像炸牛蒡，炸牛蒡，而且带甜甜的，哦，好补哦，大补帖。吃东西要吃这种高档的。其实我真的才知道吃什么马铃薯，没有。其实我还真的很想吃。你现在真不是？因为我好久没有吃了。二厨要收，真的不能出来啊！厨是他。好，二厨要收啊，二厨要收的，马上就跑成差不多。好，3位，来抽奖，哇！你来了。吃完了生须就是应该喝地瓜牛奶了。千万不要啊！来，棒不错。还是前中后好了。好，前中后的，前3个，中3个，后3个，这样。好，1、2、3，中，2个中。我这次来不会失去一个太太吧？好，1、2、3，好，1、2、3，钱比出来了，比出来，1、2、3。哎呀，2个1，那就再涨。搅拌棒，搅拌棒，不要抄，搅拌棒。发布吧。国一支。我的照片。国一组，是国一。哎呀，多照片啊，完了。国子组，照片组，照片。连我们这样子。为什么有郭子的照片？有啊，这边啊。因为你应该看他生前的长相。这个我来拿就好。不要这样拿啦。其实我觉得你身体蛮好的，你去绕3立1圈好不好？各自回转，漂亮啊，真漂亮啊！这个一定要赢哦，没赢的话回家找你算账。压力好大。哎呀，哇！嫩哦。哎呀，这个口水都已经有一点，对呀，快把自己淹死了。你分泌的也太大了，口水把自己淹死，你知道那个多悲哀的一件事情。那我们要到隔壁算完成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是，没错。完成了，漂亮。好美衣食同源的小羔羊牌，养生啊。另外一边呢，走。金凯宇，你自己看看，帮我一下哈。你到底有没有在学啊？他扮有少将问的，你要学嘛。有啊，他那本书。你到底有没有？好，你不是夫妻不要吵架，帮我把它扮演。对啊，不是。James 做这么认真，你在看了会不会忘记？我很怀疑，对不对？华根哥在家里那么烦呢？对啊，你不知道。真的啊？我们家为什么大的原因呢？房间多原因就是他念我就跑那个房间，他跑过来我又跑那个房间了，跑来跑去这样的。就一直念哦。他们家一天到晚上演的是员外追丫鬟的事情。蝴蝶性。哎呀，我来了。他那个太恐怖了。对啊，他真的。老爷不要闹了，你不能快回来了。哇，这么狂野啊！哦，你好豪迈哦，就这样乱抓，很艺术的感觉。哎，这个兄弟啊，有点挂哈，是吧？有在赶时间呢。快出来啊！快出来哦。你本来就打算这样摆吗？对。不错，15分钟。
我觉得超过5分都不好吃。尤其小高粱牌5分超过5分的不要吃，不好吃。然后还要再烤。这样酱汁才附着得上去啊，把味道烤进去啊。点那个什么辣椒粉，真好看，真好看，这真好看。辣椒粉、孜然粉跟什么粉？也是辣椒粉，味道不一样，不一样的辣椒粉一。个是韩国，一个是什么？台湾的。我们不懂的人嘛，我们就看说 James 这样烤的可能速度不够哦，他马上那个火枪就拿出来了，而且他自己都晓得说下一步我会想到什么，他就做菜本来就是这样子啊。你要晓得那很多功哎。詹姆斯，赶快盛盘快！有，我已经在努力了。因为那个黄花干开始在垫一些不必要的话。好可恶！来，不如这样好了，我们来录一个我的小孩会买菜，快点去买。好，最后又在里面蒜香鱼。现场倒数10秒。完成了。今天为我们的2对名嘴的夫妇，还有电视前的观众朋友，在秋冬之际准备了不到半年大的小羔羊排，时间到。完成。红酒醋，精彩了！两边中西式不同的5星级小羔羊排，准备上菜。好，小羔羊排，好来享受品尝一下。我们先从阿基师这一道衣食同源养生小羊排开始，请出题，题目是：非洲索马里南部有一种水羊，肚子的下面呢有一层浓厚的防水狸毛，当地居民甚至会 A 用羊肚皮毛来盖房子 ，B 骑水羊来渡河 ，A 或 B。来呗，巧巧加油！剪刀手，他猜错了。拿来。这一题答错的话，眼睛应该是装饰品了。哦，这么简单啊？是啊，拿来盖房子。答案就在题目里啦。这是什么？有听过水羊都是山羊啊。所以呢？所以应该是那个啊 B 呀。哦，就是用来渡河，我跟我想的是一模一样。真的吗？你真是英明啊！我觉得是 A 耶。你确定？我觉得是 A 耶。你想不想吃？我想吃，所以我觉得是 A。我也更想吃，所以我说一定是 B。你都不听我解释。有一句话叫做“独排众议”，独排众议就是我这种人，因为你们讲的不会是对的，因为骑水羊，我确定，骑水羊来渡河呢，那因为这是一种交通工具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要听马来西亚。我告诉你，如果我错的话，我请你们2个人去吃大餐。不要，我们不要。那我跟你讲，那不是大球闹，我们2个人决定这个女人的世界。B。如果是 A 的话，我跟你选 B 啊。如果是 A 的话，我请你渡河。来，好，我就载你渡河。啊，你说的。这样子我会不会失去一个老婆？我们2个请你渡河。B 吗 ？B。A 啦。A。没有。你们要讲好。 B。一定是 B。A。你说 B， 我说 B。相信我。2个人说 A。A。确定是 A 哦。A 答案是。恭喜，答错了。非洲索马里南部生活的一种很奇特的水羊，肚子的下面呢，它具有非常浓厚的防水狸毛，可以浮在水面上，不会下沉。当地的群众呢，它不仅食用水羊，还会作为渡河的交通工具。正确答案是 B。把我们两个绑在一起啊，渡基隆河。我可能先沉下去了，反正渡基隆河，这很嫩呢。哎呀，真棒，好吃，大概就是5分钟。羊肉里会有人参味吗？有啊。我都渗进去。不要再问了。搭配那个生须更浓厚。对啊。詹姆斯，请分享来。整个酱汁的部分豆腐乳味道加分加非常的多哦。那可以吃得出来是一道养生跟一个口味啊结合的非常好的一道菜。生的部分我们第一次看它用生下去还是油炸的。对，因为加热之后油溶性的东西进来之后，它反而让它的味道更浓重，所以吃起来整个生味是整个嘴巴，再加上这豆腐就非常好吃。刚刚有吃到炸生须啊？有啊，很好吃。大家注意。哎，谢谢阿基。不止吃成品哦，还抽奖来啊，还要抽奖，又来了。来，巧巧，这给你啊。
前中后，前中后，1、2、3，前。什么？钱啊？又前。前。 1跟3。牛奶要。 1跟3，1、2、3。1。好。第一张。哦哟！耶！你们可以去卖锅子了，去卖锅子啊！好了，接下来我们要吃孜然羊排。哎呀，詹姆斯，请坐下。哎，又要吃。美国加州的海岸有2只名为高地和皮斯毛的山羊，在当地的声名大噪，因为它们竟然会站上浪板独立冲浪 ，B 仰角勾网协助捕鱼。先赢他再说，好不好？干嘛要打架？剪刀石头布，两手布，两手布，两手布。哎，他教我不应该变，坚持到底啊！坚持到底。应该变的。高地跟皮斯毛现在是前一阵子蛮夯的新闻，也就是说他们会站在冲浪板上，对，会在冲浪板上冲浪啊，所以说这是一个比较有趣，但是大家不会注意到的所以这新闻。新闻你也看过？我也认为是冲浪，特别确定哦？答案是好，正确答案是 A 冲浪。没办法误导。白痴说，你看真的。好了，美国加州一名饲主因为热爱冲浪，灵机一动教导他的2只山羊乘风破浪。他们精湛的冲浪技术，让旁边看的民众惊呼连连，因此成为注目的焦点。好想吃。对，我觉得这个风味口感上就4分，哦，更嫩了，更嫩。说不出话，它看起来很熟哎。它的风味跟阿基斯做的不太一样，阿基斯做的很干、很轻、很嫩。那这个干为什么？甘甜的甘。甘甜的甘，对，那是因为它有日式的调味，西式的元素，对它这个，你反而觉得 James 这个然后中式的做法，对，然后再加上还有沙拉，这个叫沙拉啊，这有点像意式，意大利式。没有，它是调味乳是用孜然下去，但是做法就有像意式，就调味稍微有点中式这样的。哦，真是创意料。好好吃，而且对，其实最巧的是在那个蒜泥本身呢，它既可以当主材料，也可以当副材料，还可以当调味料。哦，所以当你一口咬下去，柔滑带 Q 的这个肉排当中呢，你抿一点点的这个蒜泥味道起来，充斥了整个口腔，不断的去顶那个味蕾，很耐平味，很耐平的。而且你丝毫一下子因为这个孜然香的冲淡以后，你北极熊的公蒜头皮整个鬼曲就赶扣了，哦，很容易入口。乳化效果做得很到位，这个一看起来就我觉得很好下啤酒，来杯啤酒，真正点哦，没错，入味，对不对？这个啤酒真的是太爽了。我们再抽奖，来，抽吧，我把那个小棒棒带走。牛奶。没有，把假棒棒抽走。千万不要留最好的给我们。现在，哎呦，很难选了，很难选了。 5张啊，我看1、2、3，你们就1、2、3、4、5嘛，1、2、3、4、5，你们就直接出1、2、3、4、5。哪一个？好1、2、3、4、5，准备，1、喊数字。 1、2、3、4。哎呀，真有默契啊！我跟你讲，这两个到底是都会抓来呀？你进来，跟着我们夫妻俩是对的，相信。要不要选好干哥选的是3，对不对？所以看你本来要选到的是什么？哎呦，还好，是不是？还好，说怎么能跟着你走？因为你的是奶是那个我们是啊，地瓜牛奶啊，对啊。不会，搅拌棒，一定要把它抽走。好，什么？搅拌棒，超营养组合拳。哎呀，搅拌棒，一定所以这是我们的地瓜牛奶。我们就留那2个，这个中间这个地瓜牛奶，搅拌棒的可能，有搅拌棒的可能。搅拌棒跟超齐全的清洁组。清洁组跟搅拌棒，我们真的是运气好好。对啊，好，太夸张了。高级精装搅。哎呀，漂亮！跟着我们夫妻俩是队友，我告诉你，我一点都没有成就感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每次都没猜中。对不对？你拿了
了锅子假饭棒干嘛呢？这没跑了要一个老婆，这真是赔大了，真的赔大了，损失大了。哎，你把所有大奖都抽走哎！哎呀，太好了太好了！今天大丰收哎，好会抽，好会抽奖哦！你自己背哈，我背不动。太夸张了，你们那需要快递。不笑了。本节目几乎是这是第二次，几乎是第2次全部拿走。对啊，我们节目播了7年，大奖很难呢，全部拿走。然后地瓜牛奶、地瓜营养全餐没有人动过。哦，我现在最沮丧就是我们制作人，他看不到我们喝地瓜牛奶，他很沮丧。今天我们全部从头吃到尾 ，OK？ 是。希望你们可以感受到我们今天吃到这样的菜的喜悦，会，好不好？我们的喜悦。也希望你可以感受得到完美。2位名嘴夫妇真的是间谍情深，感情相当的融洽。OK， 下次希望你们来节目里做菜，谢谢，好不好？来吃你的花雕鸡。哎呀，好，好，来比赛一下，比拼一下，OK？ 好，再次谢谢2位，谢谢，谢谢2位主播，谢谢。祝全国喜欢名嘴的朋友天天都幸福快乐，谢谢。总教练金腰带争霸战，逞成小乔徒弟实力悬殊，一边超慌张，一边超专业。第一阶段8分钟做2道菜，3杯马铃薯，干贝烩丝瓜。好，我觉得你们赢面很大哎。我呢一直不会煮菜，而且他连那个基本的观念其实都没有。你看切多好呀！哎，大家都比看呢，哎，看我5点哦。哦，你看伊真无就厉害呢。熊来家熊变巧。我跟你讲，你可以先切一个给他看，然后他就长得像。好，我跟你讲，来，你就是这样哈。哎呦 ，sorry， 不切。好，冷静，辛苦了。哎，我觉得你整个人变温柔很多哎，真的，我一定要不像你哎。第2阶段，教练帮我做哪一道？请看，茄子米香。这是陈哥的拿手菜。没有了。什么没有？开深一点。开深一点，把肉都要紧密。我跟你讲，我剪一次给你看。徐道，你真的是福气啦！哎呦，这个厨房出得了，真的啦。那你知道去味带？所以你教他们的时候没有教他们去味带？没有，因为我家是养虾子的，真的啊，养草虾养30几年了，根本不需要教练。对啊，你怎么会让我英雄用？